到垃圾出门难免遇到一起等垃圾车的邻居，为了避免到垃圾的群聚风险，万里区清洁队就推荐民众多加利用定点的收运服务，让到垃圾的时间更加有弹性，让防疫的保护再升级。防疫的工作推动最首要的是戴上口罩、勤洗手、保持社交安全距离。不过每天都要到垃圾出门，难免遇到一起等垃圾车的邻居。为了避免到垃圾的群聚风险，不少民众都会选择清洁队的定点收运服务。到垃圾的时间更有弹性，还可以避免大家蜂拥而上一起丢垃圾的群聚风险。在疫情期间，其实大家很怕就是在倒垃圾的时候会有群聚的危险，那其实29区的清洁队都有提供定点服务，那可以收运垃圾跟自收物，那样子的话大家可以去新北垃圾车这个网站里面去搜寻，那里面会有详细的就是地点跟时间还有收运资讯这样子。万里区的定点收运服务就在清洁队的据点外空旷的空间，在服务的时间内民众还会分散前来，确实做到防疫的工作。不仅如此，万里区清洁队也因应防疫，在定点收运服务的据点加强清洁消毒的工作，避免民众经常性的出入、短暂停留，造成病毒传播风险。大家不用挤在就是垃圾车的时间可以去收运，这样子也可以减少群聚的危险。那现在的时间上面，我们可能会增加消毒的次数，在让民众在到的时候，可以可能2小时或4小时，可以去消毒这个周围的情况，让民众可以安心。而其实垃圾车定点收运服务在新北市各区队都有，在防疫期间选择避免群聚的倒垃圾方式，也可以让民众更安心。而各区队营运的时间与地点都不相同，有需要的民众可自行上官网来查询，在疫情期间共同来防疫，守护自己与他人的安全。记者平涵万里采访报道。